李世民发动玄武门之变后顺利登基为帝，虽说获得皇位的方式颇受争议，但他的政绩功业却是有目共睹。他在位期间，天下太平，百姓安居乐业，世间一片祥和之态。闲来无事，他也喜欢给自己找点乐子，顺便实施一些古人未曾使用过的治天下策略。据《资治通鉴》记载，唐太宗贞观六年时，李世民亲自前往位于长安的死囚监狱视察了一番，想看一看这些命不久矣之人对自己之前的所作所为可有悔改之意。他特意抽出时间，一个挨着一个询问死囚们的犯罪缘由和如今的想法，不料听到的大多都是底层老百姓的无奈心酸和走投无路。李世民心软了，他传令下去，将他认为犯罪情节并非罪大恶极的390名死囚特批回家探亲，但是约定他们在次年的秋天必须自觉回来接受处置。唐太宗网开一面，相当于多给了死囚们一年与家人共同生活的时间，已算得上是宽大处理。这一年时间里，没有任何人监督他们，而令人感到震惊的是，在第二年秋天，这390人全数自觉回来，没有一人逃亡。这令唐太宗龙心大悦，于是思量一番后赦免了他们的死刑。这也可以说是古代司法制度的一种创新。李世民用开明信任的方法去教化百姓，堪称仁德之举。明朝史上有个神人，名叫刘伯温。民间传言，他为了证明自己比诸葛亮强，居然去挖诸葛亮的墓，结果挖出了五个大字，吓得他魂飞魄散，惭愧不已。感兴趣的朋友可关注头条号“探秘历史”原创视频，在下方菜单栏“往期风采”中即可观看。